哎，行，你们亮起来吧，翻场的时间。谁说七点半？对，就这么短的距离还有时差。我呀，我先下去一会儿休息一下，让九郎先跟你们唱。因为苏州的时候，我下来之后，我的脚确实太疼了。让你站一歇会儿，我让我先多坐会儿。好，苏州有点疼。那个唱的话得那谁呀？哎呦，玉芬儿。哎呀呵，有请玉芬儿，有请著名吉他手，我们来自中国的碧林州。你爱玉芬儿。哎，芬儿，嗯，芬儿特别好玩啊，芬儿特别好玩。那天，那我先下去了啊。行啊，一会儿你先给大家好好唱啊。哎，好好，别跑调啊。我知道，你还闭死你这个嘴。哎，您跟我聊怎么这不是？哎呦呵，哎，这个，隆重的介绍一下特别优秀的吉他手，来自绿海乐队的王振兴先生。哎。俩呀，这一块聊天，我们聊了好多。这个以前就是我们俩这个年龄相仿，然后喜欢这当年有好多这个老的好多乐队啊什么的。然后呢，聊了好多什么这个各种风格的吧，这金属的、这朋克的、摇滚的什么的那的。然后后来他喝了点酒，跟我说：“舅老，我跟你说啊，你自己说，你当时是咋说的？你找这话筒，你说你咋说的？酒桌上拿着吉他，很惆怅的跟我说了一句。”每个吉他手都有一个歌手梦。后来呢？后来梦灭了。特别逗，你知道吗？梦灭了。然后这个，咱们让这个张老师呢下去休息休息。然后今天这个也是不知不觉吧，然后从这个太原，然后还有苏州，长沙，我们这挺快的哈，这个三站不知不觉就走过来了。然后也感谢这三站所有的观众朋友们，然后一起来见证我跟张云雷我们俩合作的这个十年。然后谢谢各位，谢谢各位啊。吓我一跳。哎，好，那个，对，这个其实那个，哎，好，哎，我这快唱是吧？哎，好嘞，哎，好，这个，那咱们就是唱一首歌吧。然后我觉得特别感谢这个振兴，还有这个，那个费教授是吧？哎，对，还有一会儿好像还有一位神秘的主音吉他手是吧？还有一位是吧？啊，好，那咱们闲话少说，咱们。唱会儿歌，大家一起等待张老师一会儿再登场，好不好？哎，嗯。我不敢想的太多，因为我一个人，好想和你在一起，一起看天边的落日，收集春天的细雨。他的肩膀用眼神对我拍照，没有预兆，出乎意料，竟然先对我示好。寂寞围绕着电视，垂死坚持，在2:30消失。多希望有人来陪我度过末日。什么分离，我不会因为这样而在意，在两个人的世界里不该有你。呼，不知道无名了不想要我的
的声音在笑，眼泪在飙，电话那头的你可知道，世界若是那么小，为何我的真心你听不到。让九郎下去喝口水啊。哎，好，今儿我又带了一个另一个乐队啊，谢星，就是我帮着输送我鸡蛋的那个，就是他叫谢星，然后是绿海乐队的队长。嗯，一共他们不是哥五个吗，他是队长。然后我为什么喊他叫九叔呢，他像不像林正英？我为什么总喊他叫九叔？咱们也来一个吧。歌手梦灭了，咋灭了呢？全飞了，全飞了。只等那良人归还，烟雨凭栏，湿了你袖口，点墨青花，花落自呢喃，把酒肉浓也将完。琉璃盏醉了，笑颜弯弯，何时再煮酒乱把鲜花弹？但是只风月无边，不说离散。琉璃盏斟满光烟雨川，搁浅江万里，一手桃花扇。佳人河畔，你若美景一番，我愿良辰为伴。我愿良辰为伴。每一个日落等来清晨，每一个遗憾时间让它完成，怎样的缘分值得最真。落雪从不问爱的够不够深，月色送色送着黄昏。我为什么没敢多唱，我怕我忍不住。但是这首歌整首的28号我肯定会唱的啊。我看到一个评论给我乐坏了，问我你演唱会会唱新歌吗？我当时我应该怎么解答你？我出新歌不就为了演唱会唱吗？跳舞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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、然后我回北京之后，然后他们乐队先自己排，排完之后，然后呢排两天，他们熟悉了之后，然后我再跟他们排，排两天再顶多排两天，排两天然后我就去练舞了。我去练舞了啊、去你的。各位，12点了啊，去你。行，相声收官了，我跟你们多唱会儿来。但是这首歌我怕我词儿记不住。
是之前的歌，之前的歌不是新歌啊，新歌，想听新歌，演唱会见。我要忘词了，你帮我提醒啊。梦被时间吵醒，还有一半就能看到你身影，窗外的风景差一点就完美至极，多希望的是你，是我们将结为连理的婚礼，可时间总是无情，梦一醒就化为泡影。我曾是你的每一个甜蜜，曾为我温暖的心灵，每句默默含情，总对镜上一起。你曾是我的另一双眼睛，曾为我温暖受伤的心，我们含情，我讲给谁听？我讲给谁听？柠檬，柠檬，听。提到柠檬，是不是就得唱一首歌了？但是只能唱四句啊，多了不能唱。好了，我们来吧。听见了，反正你们喊我也听不见。哦，行吧，好了，我让我出来了，可已经过了十二点了啊，我可做到了。我觉得说相声比演唱会还累。来吧，不逗了，我把他们都叫上来啊，来上来。啊，新娘来，来后台的人都上来。嗯，你生日快乐。生日真好，第二天就发工资是吧？来，哎，我意思介绍一下啊。好嘞。我左手边，这个是我师弟啊，孙九香。这是他的搭档刘九如。这个李九春。来，你给我过来，不能放过你。哎，我这儿。谢谢，哎。给我们展示一个吧，就我那个腰，原版在这儿呢，知道吗？咱得听一下原版。等会儿，咱们
这个长沙的观众啊，这个咱们一起给这个九州一起来一个大合唱，好不好？行，我说三二一你就邀啊。哎，我可没你邀的好，这个来三，那他邀，那他邀 啊就是他邀。三二一呀，胡乱扯耶，烂把舌头嚼，你死不了的只一刀，下辈子脱生毛，跟你啥仇这么屌，损人缺德我可不饶。行，哎，我跟你说，今天遗憾了，我师哥穿的不是旗袍，真的。我师弟，哎，李霄红，哎，这个粉嘟嘟这个，这李云天，我旁边这是我大爷，史爱东，然后这是两边的乐手，乐手，这是绿海乐队的队长，然后谢星，然后这个是吉他手，然后王振兴。玉粉对吧？玉粉他那饭包可好吃了。玉粉啊，对，还差一个人，把这货忘了。杨九郎，啊，行了，我再唱完清水，我可就太哇，真太晚了。2015年，我改编了一首北京小曲，叫做。将你打呀，皮鞭子
我地大不容欺。今天演出到此结束，谢谢您的光临。我听见了。哎，不收礼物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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不